唱歌很好玩，对不对？你们后面就负责尖叫而已哦。你们也是太简单了吧？好，我现在在制造对立啊，成功成功啊！好，刚刚你们已经学了一首歌，还想不想再学一首歌？你看歌手多好混。听听看这个前奏，看有没有人认得出来。 大声一点！来，后面的唱英文。Happy 派对，唱 Happy Happy 最后一句一起来，祝你生日快乐呗！来。 祝你生日快乐！哎，请代表寿星我自己跟大家说谢谢。